OK， 我发现他不让我回去，对，因为中间这通道的立场全部又被重新启动了，所以我根本就没有办法通过。对啊，这真的很讨厌啊。好吧，算了，让我们赶快回去吧。OK， 传送回动力室。哇哇哇哇哇哇哇 ！Oh my god！ 啊 ，Seriously！ 啊 ，OK。仔细想想，我们该怎么办？OK， 我好像没有什么武器可以在这种时候派上用场。我是可以提前嗑一点药啦，比如 ，OK， 杰特，然后 ，Psycho。布洛芬伤害抗性 ，OK。OK， 真的假的？为什么这群外星人就只攻击我，然后那小鬼居然可以平安无事的从旁边悠悠哉哉的走过去 ？Seriously， 好。OK， 然后我又负重过多了。OK， 对啊，这废金属不知道可不可以让我们拿去工作台那里分解。OK， 开关不行，好吧，这工作台真的有够逊的，比我们在地球上的还要烂。OK， 我们还有哪里没去过？来看一下地图。我们这里去过了，去过了。然后这里打死我都不要再进去一次。机库也进去过了 ，Cryo Lab 也是，所以就差引擎室跟蒸汽管线区。对，引擎室跟蒸汽管线区。OK， 引擎室看起来好像在下面。然后让我们这边稍微等一下，我想让这药效赶快先消失。OK， 引擎室。对，引擎室是在。OK， 什么？他在这个方向，在上面吗？还是在更下面？OK， 这个是引擎室，好，没错。
这里面又有什么东西在等着我？OK， 你知道吗？我现在需要一点治疗针。哦。OK， 他为什么没有攻击我？他没有敌意，真的假的？哦、oh, ，OK，OK，Alice，Alice，、okay. okay, Alice. 对，不知道为什么我刚刚突然变成第三人称。好吧，没有反应。远程操控炮塔过载 ，nice。那机器人看起来有点危险，他们为什么都没有反应呢？该物品是从其他地方启动。在哪里？是这个吗？哦，没错。这里又有一个传送矩阵。听到什么声音了？哦、oh. ，OK。Oh my god！ 啊、oh, ，Seriously！ 离我远一点。OK， 对，我刚刚有点陷入恐慌。不是很确定我到底下来这边干什么，除了满足我的好奇心之外。哦。真的恨透了这个炮塔。
哦。给他吗？哦，真的假的 ？Miss。Oh my god！ 哦，哇哇！哦，我还以为我死了，吓我一跳。哈哈。OK OK， 够喽 ，Alice， 站起来。OK， 一点都没有伤到他。还是没哦 ，Come on！ 誰じゃないの？总算。不得不说，这个武器真的有点 OP， 因为它除了会造成大量的伤害之外，它还会把你击倒。目前没有发现什么特别有趣的东西。OK， 哇，这家伙是有多么硬啊！OK， 我早就看到你了。Nice。OK， 我刚刚莫名其妙的不知道引爆了什么。哇！好吧，破坏控制器电路。对，我刚刚不是很确定究竟引爆了什么，结果马上自讨苦吃。啊、天哪！说真的，不懂的东西真的就不要乱碰。
Hello。OK， 又是一个故障的。这些东西都没有什么重量，所以带着应该没什么关系。OK， 控制器电路，我到底是为什么要破坏控制器电路啊？这到底可以干什么 ？OK， 先离它远一点。哦，它是破坏，好吧，感觉没有什么太大的用处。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应该彻底的 check 过了。对 ，OK， 我们可以回去了。说实在的，没有什么太大收获。OK， 然后下一站，对，下一站蒸汽管线区。我在想，那个蒸汽管线区应该是我们之前来的地方，所以，对，先去 check 看看好了。没错没错，我们是从这里来的。对啊，跟着莎莉走上来。OK， 好吧，那是时候让我们去做个太空漫步了，减压舱。然后我们必须换上这个太空衣。不过这样一来，我们就没有办法继续使用动力装甲。对啊，完完全全的负重过多。OK， 我该怎么办？不是很确定，因为我也不是很确定我们究竟还有没有机会再回来。说实在的，我应该不需要这一件太空衣吧，因为我的动力装甲很明显的比太空衣还要更有保护作用啊。对啊，动力装甲应该有内建的呼吸装置吧？不然头盔前面那个绿嘴是白好看的吗？对啊。OK， 你知道吗？我决定试试看穿动力装甲出去。如果我快窒息了，再赶快回来。因为我真的不是很想就这样把我们的动力装甲留在这里，尤其是还要面对那些难缠的外星人。OK， 稍微重新整理了一下我们的物品栏，我们现在负重稍微少了那么一点啦。对啊，我把我用不到的弹药都暂时放在这个弹药箱里面。希望不会被洗掉就是了。然后我决定也不要带这把雄风加农，因为我们应该还是有机会可以捡到更多这种武器啊。对啊，毕竟这里到处都是这种机器人。然后差不多就这样，我们应该可以出发了。对，我要先尝试一次，看可不可以用动力装甲进行太空漫步，如果不行的话，我再赶快回来。没错。OK， 莎莉。Did you need something？ 好吧。Remember to wear the spacesuit before you go outside, or you could die。对，我知道。
OK， 不过我还是有点担心那个日本人。对啊，我真的不是很想就这样丢下他。不过我们在这艘飞船上到处都没有看到他。对啊。Yeah, something bugging you？ 你有注意到我们有一个同伴失踪了吗？那个加护俊。Huh? How about that? He's gone. I didn't even notice. OK， 你们真的有够。对，你们真的有够过分的。Oh, hey there. What'd you need? 他存在感有这么低吗 ？Seriously？ 啊，好吧，算了。我希望，对，我希望他到时候会自己莫名其妙的出现。OK， 减压舱 ，Let's go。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要先戴上我的头盔，对，不然我就没有办法呼吸了。对，我知道，不过理论上我的动力装甲应该要能够做到一样的事才对，请对我的 T45D 有点信心好吗？哦、OK。OK， 我要把我的动力装甲留在这里了。哦，等一下，我穿太空衣里面也没有办法戴上车手风镜。啊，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这真的一点都不合理。我非常确定里面还有空间可以让我戴上我小小的护目镜。OK， 我真的希望我还有办法再回来这里。啊、哦，我还是负重过度。等一下，这是什么？哦，等一下，这里有更多的生物凝胶。OK， 留在这里，然后还远远不够。OK， 这把小提琴真的是有够重的，重量8，然后我没办法将它移出我的物品栏。OK， 还有。留下这把 Vindicator。要是我拿不回这些东西，我真的会发飙，我跟你说。OK， 把他们都留在我比较好找的地方。然后我还是负重过多。再留下一点手榴弹。OK， 我们总算可以动了。Nice。Hey。Hey there. What'd you need？ 多给我一点改良的生物凝胶。They should work pretty well, but watch out for side effects。说实在的，他说有副作用，但是。我目前还没有注意到什么比较特别的副作用。我知道原本没有改良的时候副作用是智力减一啦，但是现在我就不是很确定了。OK， 让我们存个档。啊 ，Let's go。对，我知道。
呗。OK， 你知道吗？我移动速度这么快、欸，我有点不太习惯。我已经非常习惯那个穿上动力装甲，行动慢吞吞的。你想要操控这个控制器来引爆它吗？OK， 先开启门。OK， 更多的凝胶。OK， 我们现在到底要干什么？设法进入外星人的飞船顶层。OK， 现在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我把武器收起来了？哇哦！Oh my god！ 这真的太壮观了。OK， 我是被发现了吗？话说，我现在应该是要飘还是……哦，这居然还有重力，有点扯。OK， 他们到底要去哪里？更重要的是，我到底要去哪里？OK， 外露面板，我又开始在莫名其妙的乱按按钮了。哦，等一下，我在这里也没有办法拿出我的 Pit Boy。对啊，不是很确定我现在到底要干嘛。我现在在前行。哦 ，what？ 真的假的？我不能啊！那就是飞船顶层。那我要怎么上去 ？Come on！ 跟这有关系吗？外露面板。哦。OK， 怎样？Hello，Hello， 干嘛？What the fuck？
OK， 那边又有一个面板，所以我要把所有的面板都压回去，是不是？这一点逻辑都没有。OK， 那边还有一个。还有哪里？哦，没有，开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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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nice。哇哦！OK。任务完成，群星之间。那新任务，相逢在宇宙，启动动力中枢的传送装置。好吧，听你的。OK， 我还以为会有一大堆人冲进来。哦、oh, ，nice， 好、oh, ，真的假的？我捡了宝石，然后负重过多，这些宝石不是没有重量吗 ？OK， 无人机控制设备，重量3。我猜应该是这个东西，如果在我的物品栏，我就可以。什么呀？我就可以启动那些机器人，但是我猜这里可能没有那种东西了。开关。需要钥匙。哦，吓我一跳。I'll get the door. 哦 ，OK， 所以你们都可以借由这个传送过来。那我可以回去把我的东西拿回来吗？各位。哦，那里是死路吧？你是怎么？算了，当我没问。OK。对，各位大伙们，我要回去一趟，你们可以借过吗 ？Nice！ 啊 ！Oh my god！No！ 我真的以为我再也回不来了。啊 ！OK， 我还有在这里放什么东西？对，弹药。你知道吗？弹药其实就算了。OK，Nice。你们其实不用跟我回来，没关系。对。OK。
好吧，莎莉，现在嘞。This is kind of exciting, isn't it? I've never seen this part of the ship before. 好吧，我猜这样就代表我们快要能够回家了，对吧 ？I don't want to set the world on fire.